沈女士的电动自行车是几年前买的，现在也就值1000来块钱。她纳闷的是，钥匙明明在自己手里，车怎么就不见了呢？民警调出监控一看，凌晨2点多，沈女士的车是被一名男子推走的。经查，男子姓杜，50多岁，河南人，几个月前刚到塘溪，在镇上一家工厂打工。派出所的，当天什么事情知不知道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知道的啊，你去偷了干嘛呀？啊，没偷，不是偷的，坐倒掉了。民警在杜某的出租屋里找到了沈女士的电动自行车。原来那天凌晨，杜某独自吃完宵夜，喝了几瓶啤酒，跌跌撞撞走回家，在人民路路边不小心撞倒了一辆电动自行车，他也摔在了地上。起身后，他想把车扶起来，发现车没锁。我喝酒嘛，2点多喝酒，喝车老师碰着就摔倒了，摔倒我扶起来一看，我看到没锁，所以说我给他推回去了。他认为自己路上顺手捡来的东西一样，自己呢刚好缺少这辆交通工具，所以呢他顺手想捡扬了那辆自行车骑骑。大概推行了多远？大概有2公里。杜某很固执地认为，沈女士没有锁车，他把车推走就不算偷，应该叫捡。没有钥匙的话，我怎么会推回家？不可能的啊，对吧？我推回家的，你没钥匙。他认为呢，这个不是算偷，但是呢，你不管怎么样，非法占有自由就应该算是偷。经过民警的一番普法，杜某最终意识到自己违法了。酒量不大多好，喝5瓶啤酒也差不多了。那天喝了几瓶？那天喝了5.5瓶，多半有点有点，走路都一碗一碗的。杜某很懊悔，多喝了半瓶啤酒，做出了这样的傻事。目前，杜某因为盗窃已经被警方依法行政拘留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